啊，大家在百忙之中，啊，特别赶过来，我会一辈子记得你，非常想在座各位哈、来，咱家的掌声鼓励一下。真感动哈、我真感谢我的师父，我是增加出身的哈，台南万里下乡师父会，一个善财囡仔。啊，这个是我的名代表蔡国的师爷，来，我的感受下来看，向各位感受下来看。这我的太太哈，我的感受，爱拢当我的幕后英雄，所以我给那些有一个小小小的成就啦。这我的太太排第一位，咱掌声甲感谢一下。我伫事业创业中间啊，拄着足侪贵人，但是因为咱时间有限，我甲压缩，我直接进入去，然后啊这边咱广陆狮子会，当然这个创会会长功能足大，庄永山，我们教授，还是国际狮子大学校长。博士班，教是我拍，论文拍90分，这完全就是庄总校长给我指导，他帮我看整个论文的英文、中文还有整个架构，他非常的用心，所以能够让我们这些口试委员都是发家的口试委员呐、可是因为各位不在现场，我不知道哈、那个真的是很紧张的。所以我们感谢庄总校长创办这么好的会，啊，都有这么大的帮忙，那个江夏高小姐干了。阿兰朱先，就是李明良，咱第九届的会长，伊是重实力的，但是伊巧言偏语啦，伊重偏语，他能够辅导1000多家的企业。而且很多都是上市上柜公司，这是中国看到的啦。但是因为一次很有内涵，他不善言辞啊。事实上，若无伊拍这个基础啦，我今仔日也无法度参加。来，咱主持人，那个郭将军，刚刚张先生，太简单了，我太实在。我其实是一个很无能跟量能力的。那么我们广陆狮子会在历任的会长的努力下，其中我一个他在现场，我要点名到他也能够放下身段来当我的秘书，我非常感动。来，黄师会啊、会长小弟本人啊，靠才华，更加用心，但是他愿意来帮我忙，我真的非常感动啊。那广陆狮子会，我们要做的公益，因为我们创会的会长，他是很有理念、很有理想、很有愿景的人啊。他有提到三个核心，第一个就是终身学习。这是公益方案，那么小弟哈博宇一定全力以赴，因为这个重责大任呢、这个非常的重，要花很多精神。那么我们要做终身教育、终身学习，这事实上也是我的专业，我的博士论文也是写这方面的事了。
我也是国立高雄师范大学成人教育研究所的博士，教育学博士啊，所以我会把我的专业来实践我们庄总校长的理想，让我们广立师职位能够在国际发光发亮。所以第一个就是终身教育、终身学习，来服务我们全球的师友，甚至带动整个全球的风气，从台湾到全球。终身教育、终身学习，能够成功老化、在地老化、健康老化、快乐老化。第二个方案就是教育平台。那么我们2019年到2021年，国际师职会、全球师职会的会长崔崇烈点见，他创立了国际师职大学。那我们广乐师职会是国际师职深度教育联盟的一个会员，这个一个成员，所以我们国际师职大学创立了全球公益教育平台。那么全球公益教育平台，因为我们师职会有很多很成功的创业家，那么透过这个教育平台，我们会有一些利润，那我们利润分享，把部分的利润来做公益。这就是我们师职这个我们国际师职大学全球公益教育平台，它就是要把创造利润，那么这是属于公益法来做公益啊，这个我们会全力以赴。那第三个，我们行政院2030年有一个双语化教学，那么我们配合我们行政院国家的政策，我们要做国际化、故事化、网络化。所谓网络化，各位应该都听到那个 ChatGPT， 就是聊天机器人，还有 AI 啊，就是人工智慧啊，这些我们网络师职位我们也会全力以赴。再来，我有以下几个愿望。第一个愿望，我希望利用我微小的力量能抛砖引玉啦，因为个人力量还是非常的有限，那么团队力量无穷，我们希望能够带动整个团队能够达成以下几个目标。第一个目标，我们要让它成为，让广陆师职会成为人才基金，成为一个聚宝盆，五金东外能够这样的干份。所以我们魔幻附近协会很多都是发岗的，那我们希望能够魔幻附近协会或者一些精英分子能够到我们网络师职会来帮忙。所以我们也有请那个苏太平苏董事长，他也是杰出顶尖，苏总刚刚介绍他不够了，他我称他为食神，就是他那个业界的龙头。来，苏董事长看看来，蛮多这样的，他也是杰出顶尖，我特别介绍他进来我们网络师职会，我把这些重量级的人士把他带到网络师职会来实现我们创会长的理想，让广陆师职会人才在高雄扎根，衔接在地，接轨国际，这是第一个，广陆师职会成为人才的基本人啊。第二个，你当有这些，但是不敢心呐，不敢行动，安尼不好。我希望我们广陆师职会是一个大家庭，温馨大家庭，大家可以交心，可以谈心，会当讲心内话，会像互相帮忙。你不管讲了对讲唔对拢没有关系。你有困难，我给你帮忙，大家互相相听。等拿什么单？2324，来，咱2324再会长，请侬听下。听下啊！哎，做会计，我听讲讲，非常好的主席，哎，好的主席，还有副主席，有那个蔡阳达蔡博士哈，还有那个二师会的主席，哎，谢明坤阿坤呐，还有在座所有会长，那个郭向杰干部，哎，郭向杰干部，张鹏啊，很感动。谢谢你们，请坐哈。你看这条衣，所以我迄阵是有问啦，我比较老做一老师，你看到那个场合，我很感动。我本来以为接触父亲协会那个团体就已经很优秀了，我唔知公单网络，但是只会在条衣之外啊，这么优秀，真的感动哈。
所以我第二个就是希望见过咱广东狮子会会当交心的一个温馨大家庭，这要用行动来实现哈。而且哎，大家聚会来拍片大发功，可我陈伯一两个是不多的啊。第三个，先过发多啦，大过五座啦。我希望咱在做公益的中间，咱的发多也过尾巴啦，咱让我们广东狮子会充满机会，充满商机。你要来做生意都没有关系，啊，咱有赚钱，咱给我做公益。所以我希望让广东狮子会成为一个充满机会、充满商机的一个社团。各位老正统，你敢过这样子的干杯？再来，下一个当然是我们的主轴。咱希望，因为广东狮子会的成立，咱在社会上多一个善良的、美感、疗愈、正能量的力量，咱能够做更多的公益，用行动来做公益。咱出钱出力，不仅同来鼓掌一下，敢好？第二波，第二波掌啊，是我的往前前进的动力哈。啊，再来，咱哈，台湾是很小的一块土地，咱若无走向世界是没有前途。所以，咱借着网络，网络是无远弗届，网络可以超越地理的限制，可以超越时空的限制，所以咱网络的会员很特殊，咱有国内的新闻，哦，国外，所以这个我们总统校长真的很有远见，所以咱常常开机器密，还有 Google 密，视讯会议啦，这对我们广东狮子会是常态，咱常常对外国人、哦印度人、哦美国人、哦大陆人开网络视讯会议，啊，咱希望做到国际化。国际化，各位老运动，你过来鼓掌一下，敢好？感谢。啊，过来足大的一个议题，啊，这大家国家拢在做，就是全球在地化、全球在地化，还有在地全球化。那港府国小李校长的莅临，那个鼓掌一下，敢好哈？李真李校长，李博士。现在咱各家的校长拢是读书啦哈，哎，跟我时间的关系，我准备改一下哈。来，啊，新立国小校长，刘校长，刘博士嘛，他们去找郭校长，大家听下，大家讲的，哦，人才引爆，三部都是啦，两个都是校长，都是，哎，跟郭校长讲好，刚才，你看外国人不比较侪，我袂感动吗？哦哈。所以咱即摆咧讲的议题，全球化、全球在地化、在地全球化。啊，你这边若无相当的感动、相当的行动魄力，无法讲。啊，所以吼，咱希望连这个网络狮子会成为全球在地化、在地全球化的有力推手。咱有认同的，跟郭将军讲好。江霞，咱狮子会的这个合组。因为我本身研究的，这是主题之一，变作人一生当健康有灵的。那其中一个咱西子会做好个传统，就是大家做个拍扑克。啊，这拍扑克有啥物好处？哦，好处足济。拍扑克啦，最有灵性的，你讲过这样子，祝福别人成功。啊，赞。祝福别人成功啦。啊，你累积久了会有电力啦。因为我个人对这个很虔诚。那、啊、我去验验过了，真的有这个连接，所以咱来拍扑克，我祝福大家，我祝福你成功，你就把成功来拍一个扑克，敢好？拍扑克第一个好处就是祝别人成功，第二个好处就是祝家人身体健康。嗯，咱祝福咱家人身体健康，敢好？来鼓掌者。拍扑克只有好处没有坏处，它是很好的运动，哦，这是很好的运动。这单这个狮子会有这个很好的传统，这是很棒的。所以我希望哈，在地全球化、全球在地化，咱网络狮子会扮演重要的角色。再过来，咱希望网络狮子会成为国内或是全球唯一的、独一无二的、很有特色的社团。
单跟各位我们狮子会各会都有交集的共同的部分、啊、共同的理念共同愿景，但是我们也希望有不一样的所在，这是个人发挥的特色，所以我们希望广陆狮子会成为一个国内是唯一的，在国外唯一的，能够在地在还有国际都是发光发亮的独一无二的狮子会社团。各位老人同志，给我们鼓掌一下，感谢感谢大家、哦、我们大哥大、啊、我最佩服的也最有爱心的一出奇出人啊，不落人后，他以用心中表现啊，啊，咱这就是咱大连电子的董事长，也是咱杰出精英八姐，咱十一哥啊，咱个鼓掌者。我今仔日我自己来也刚谈来咱网络师傅，他在网络师傅咧，该共同推动公益，一口就跟我讲好，哦，我真正感动。我真正感动，他都从来不怀疑我，完全做到互信互助。来，咱个感谢林董事长，大林先生，林董事长，感恩啊，谢谢。后来，咱既然网络狮子会要走国际化，有一种工具很重要，什么工具？就是语言。那语言也是我的专业。我本身的一个专业，我本身也是英文系出身的，那我也是自由班英语教学，所以我的学生当医生的有很多，超过100人。那我像我们英国的那个在国内很有名的杜义景也是我的学生啊，所以这个语言非常的重要。那我看看哈、啊，Now let me speak some English.If you understand it, please raise your hand. Okay? Great to see you. So good to see you. What's going on? What's up today? What are you doing? Anything exciting? You're great. You're a high spirit. You're like you're ready for anything. Great class. Thank you, teacher. You are the best. I like your class. I learned so much. You can really teach. You're interesting. You make it fun.那为什么我讲这些？因为我讲的是一般英文。有了就是有，看到你我真欢喜。So good to see you， 看到你我真快乐。总在时间差不多。Great to see you， so good to see you。What's going？ 跟我上面代志。What's up today？ 跟我上面代志。哎，陈总裁。What are you doing？ 你别冲啊！等等等，这是常用语。但是我们是一个海岛国家，咱拢唔捌。他没按照我们的英文嘛，总校长讲得很正确，爱来用语啦。你甲用久，唔捌就变嘛。你甲用久啦，未向就变未向。所以我们希望陈总裁，时间差不多，时间，语言着手，时间，语言着手啊。那么语言着手，像这些我们都有教材，有教法啊，就可以协助大家。快乐学习，终身学习，那学习不快乐是没办法终身的，所以终身教育、终身学习讲的快乐两个字很重要。你得饿，你就有快感。时间呢？他就有力量，时间差不多了。所以我们语言非常的重要啊。那以上是我个人的这个期待啊，非常谢谢大家，很感恩大家，那我们这个电脑总监哈李丽玲哈是吧、啊？好了，李庆丽国际理事丽玲来那个江小姐哈。李姐不要跟李姐不要跟李庆丽，家里有位置？还有我们的导师。